今年因为受到肺炎疫情影响，缩小迎春祭典的规模。不过圣母庙迎春牛的活动也是照常举行，同时嘛有邀请市长黄伟哲来编春牛，祈求风调雨顺、五谷丰收。编春赞一边，中华国运更有灵；二边编风调雨顺庆太平；三边十分建树用不强。往年15暗暝15暝的时阵，遮拢人山人海，几来10万人伫遮，今年因为防疫的需求，咱民俗袂使免，但是群聚都爱有小可限制，所以今仔日用这个方式维持了民俗，嘛祈求咱妈祖天上圣母、列位众神心灵显现，保庇咱大家拢平安顺遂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因为疫情的关系，虽然今年无万人抢春牛的景色，不过庙方特别举办首次的春牛绘画，并会将春牛符装入去平安玉锁内底，提供予信众索取保平安。妈祖交代讲，这只金牛画掉伊的金牛符啦吼，伊的金牛符要照吼挂这个五穀甲铜钱啦吼，甲用的做玉锁啦，会当安尼吼保平安，当吼互百行百业事业兴旺大赚钱啦。咱阁有这只春牛啊吼，咱阁有一只春牛的迄个首饰吼，足水的啦吼，请咱全国先贤大德来圣母庙来处理啦吼。因为只有限量300份的平安玉锁，互袂少人一透早就来占位，互圣母庙庙埕前客满灵雕，也显示出民众对着土城妈的虔诚。台南新闻张硕维采访报道。